大家好，浦发银行，上海的浦发银行降薪啊，给大家降工资啊，闹罢工了，打卡后不上班，这操作真的可以，哈哈哈，是吧？这不是写着浦发银行的吗？然后上边那个标也是浦发银行的，可能是在他们的一栋大厦里吧，这应该是在上海。然后下边你看，好像这是不是警车呀？有一些人穿制服，像是保安或者协警，应该可能是吧？按照这个流程，按照他们那个操作流程，警察接到报警来了之后，他们会来一些这个大轿子车，大轿子车，有的是警方的车，有的是从那个公交公司给调来的车，反正你要不听话，就把你带走啊，给你抓起来，是吧？当年那个白纸运动，在那上海那个乌鲁木齐中路。啊，都是大轿子车啊，然后那个有的就是那个公安牌照的啊，把他们带走。然后这个人说了，说本人工资被调低到6260.09元，到手每个月的月薪，每个月才给这么多钱，6260。听着好像不算太少，但是年轻人得有消费啊，就不算什么买衣服啊、吃饭呀，你关键你房租呢？如果你不是上海本地人，是吧？那你就是上海本地人的话，家里边有房子，6000块钱也不高，是吧？现在物价整体是挺高的，远低于本人的价值啊！我不，你给我这点钱等于羞辱我了。本人罢工抗议中，敬请谅解。这是他们的工位，就是每个人不有一个工位吗？坐在这儿有个椅子，有个位置，都写着罢工，罢工，罢工，是吧？他们都写着罢工呢啊，都。给他们降薪了啊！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呀，是吧？他已经是高工资了，估计都1-2万，是吧？你给他6000，他肯定就特别愤怒。很多人还都有房贷、车贷啊等等的。然后他说：“据说601328李才子的人，这我不懂什么意思。601328是一个单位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不懂啊。”投资经理去年年终奖3到6万都在投简历，投简历就是想走了呗，到年终才给3到6万啊，干一年了给3到6万，确实也不多，确实不是裁员，是不裁员，但是谁待得住呢？你给我这点钱，我怎么待呀？说 C9 的啊，C9 是一个职位的等级哈，对应的年终奖差不多也是6万啊，说不少了啊。说你们收到了无数的601328，都在投简历，用脚投票，说是傻逼公司，罢工啦，罢工啦，闹事儿吧！这中国现在啊，罢工抗议，中国现在啊，此起彼伏啊，很多人失业了，很多人没活路，很多人没有工资收入啊。现在整个社会商业是吧？现在房子卖不掉，车卖不掉，手机卖不掉，这个连卖烟的、卖酒的生意都不好。像高档酒，什么这个酒鬼酒啊，湖南的，我原来卖过他们那酒。酒鬼酒那个北京办事处在西直门外，在那个德宝饭店对面一栋楼里。啊，原来我跟他们都有联系啊。这个你像这个。五粮液、茅台现在都不好卖了啊！现在整个中国这个经济都是低速运转了。